Throw, throw it up. Start twerking like Miley. Oh yeah. Twerk it like Miley. Don't pop it like Miley. 在我很小的时候，脑海中一直有幅画面，一只蝴蝶。可我始终不明白，那是什么意思。发生的，这样对他们两个都有好处。林鲸鱼，跟我走吧。事关妖心。天下大乱！救命！夫人，夫人，你再用点力！偏偏是这两个孩子，小小年纪力气怎么这么重？这次没人帮得了你。所谓的道，将欲惜之，必有章之。要将他的错减少，就得先要将其扩大。正气长存，若是想入我门下，一定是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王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娘，有学的本事一定会维护正道，我一定会守护天下苍生的。人道天道茫茫，为道乐气达人生门，天道会正，为道会正。你愿意在此孤独终老，天命难违，之中也会有一个人将遭逢不测，那一个人永远永远我们再见都不能再想他，稍微有一丝一毫的牵绊，那好事就成。这臭小子破了师兄名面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怎么来了？实在担心你，所以想偷偷跑出来。你快走，不要管我。鲸鱼，鲸鱼。
师父，小凡啊，他死了。放开！告诉我，他死了，真的死了。师父，静宇，你醒醒啊，静宇！命中注定，师父，江宇，行了，不顿不看，冥顽不化。张小凡，你还是早日下山吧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，大叔，孩子，我就想问问你，为什么又回来了？他是你至亲至爱之人，我问你，你想不想帮他解了的毒？我想，想，想。一切随道而行。师父，我在山上继续潜心修炼吧。小凡他知道的，你已经知道；不知道的，你不需要知道。何必要苦苦地追问下去？我不知道。你到底想知道我的答案，还是你不能接受这个事实？师父，您老人家是神仙，神通广大，能知过去将来。可以做的都做，到此刻你还在执着于此事，原来你一直都不明白，生老病死是自然，又何苦之有啊？志怪妖星还要上架，欲解者死。公主索妖塔在阴间，为什么不放过你自己？我不服！不放过他！不服！在我很小的时候，脑海中一直有幅画面，一只蝴蝶，可我始终不明白那是什么意思。